属蛇的朋友呢，今年有一颗吉星叫驿马星，那这驿马也代表说多走动、多变动、多劳多得，所以呢，我们可以到世界各地去寻找商机。所以在新的一年里面呢，哎，记得要多出国啊，在旅游之余也找一些机会，毕竟哎，我们的国家的市场有限，要怎么样往外去发展？只要我们懂得往外去发展，现在的地球村是让我们有赚不完的财富。很多时候我们看到一些人，他为什么格局那么小？因为没有见过世面啊，每天就在你的那个小圈圈里面啊，没有看过世面的人怎么会有这么大的视野呢？所以新的一年里面，好好利用你的驿马，多走动，自然而然能够开拓你的视野，为你的事业创造另外一个高峰。在凶星方面呢，就是直冲太岁，我们叫做岁破。那岁破也代表说新的一年里面啊，有比较大的一个变动啊。那这个大的变动肯定是让我们觉得不舒服的，也许在你的公司里面呢有一些更动，在人事上有一些更动，在事业上有一些更动，在家庭上有一些更动。那这些更动纵然不舒服，我们都要坦然的面对。那既然知道它会更动的话，那我们只有顺应这个趋势，在变动的单额把这个变动把它变得更好。这个变动呢，它是可吉可凶，只要我们用对的策略，都可以由凶变吉，这叫做人定胜天啊。好，那接下来这一颗星叫大耗星，那大耗顾名思义就是有很大的耗损，也代表破财的意思。在新的一年里面呢，我们要把钱花在有意义的地方。首先最好的地方是什么呢？把这个钱啊花在房地产。那本来你都打算要买房子的话呢，在新的一年里面，你就花这笔大钱吧。那除了花钱在房地产，或者本来你要买车的话，就在新的一年里面呢把这个钱花掉啊。那除此之外还有一个最重要的钱你一定要花，就是学习。要先富脑袋才能够富口袋，一个人脑袋空啊是空一世，如果是口袋空只是空一时，那只要富了脑袋，你的口袋肯定会满满。所以花钱的年份里面要花在哪里呢？就要花在教育，提升我们自己的智慧。那另外一颗凶星我们叫披头啦，这披头呢也代表说披头散发，有不测之事。在有不测之事的年份里面啊，也代表说很多事情啊原本你是打算这样做的，但是它所呈现的结果并非你所想要的，反而一波又一波的事情接踵而来。所以遇到问题的时候要找对的人去商量，找对的人去献策。我告诉你，如果是大事的话，我们找对的人给对的意见的话，就算大事它会变小事。那如果是小事的话，如果你问到的是不对的人，低层次的人啊，他反而有小事会变大事。所以只要我们懂得找对人的话，属蛇的朋友纵然是冲太岁，也能够过一个顺遂的年份。给属蛇的朋友的十六字真言就是：直冲太岁，黯然失蛇，驿马入座，多动少说。